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日是3月初3，诗篇18篇60安尼讲：我伫苦难中祈求耶和华，对我的上帝求救。伊对伊的殿内听我的声，我伫伊的面前所求的，立伫伊的耳孔。三甲来祈祷，听阮所求，立伫耳孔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阮的山岩，阮的山寨，阮的救主，阮的上帝，阮的石盘，阮袂外靠你。主啊！你是阮的盾牌，你是救阮的角，是阮的悬台。我要求救应该受懊恼的耶和华，因为你互阮脱离对敌的手，互阮闪避一切灾害。主啊！灾难的来临，亲像大水往阮砍目，死亡的逼近，亲像大山往阮缀我。主啊！阮伫苦难中向你祈求，向阮的上帝，你来求救。你的确要拯救阮，因为你对你的殿院内听阮的声，阮对你的面前所求的，立伫你的耳孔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